这边来一个小小的教学，我们去实际测一下。要测什么？啊，测什么？你等一下要下车在前面。没有，是你要下车在前面。不然前面有人啊，你不然测他看看。好，我们用力踩。好。太危险了。然后没下地狱，我跟你信。继续早就留好了位置。你看他们在练习刹车，那个亚瑞斯刹车实在不利，好不好？他们刹车上菜撞墙壁，今天也来测一下刹车。敢真的假的？其实这个是一个简单的教学，我想跟大家讲一下，因为其实这新车在交车的时候，其实大部分的业务也不会教你，好不好？他们就是交车红干水能掰，好不好？车子不会有事的，有事找保养厂，不要找我。但中古车业务就不一样了，有事你一定找我，好不好？不会找公司。啊，好宝宝乖一点，乖一下，好不好？